7月23日凌晨，在地球轨道上，一枚只有5公斤重的微型绿松星缓缓地伸出4根金属吊杆，展开了一张宽度超过5米、面积达32平方米、切比人类头发分还要薄的巨齿薄膜，开始面朝太阳。这是第一颗铁由太阳光启动的地球轨道卫星，名叫"光帆2号"，由非营利性组织行星协会打造。 他正在测试利用太阳帆进行太空旅行的可行性。欢迎观看表象的本质。太阳帆的概念始于17世纪，由德国天文学家开普勒所提出。他认为在几百年后，人类会乘坐一种不需要燃料、仅依靠太阳光为推力的飞船遨游太空，就跟现在的航海冒险一样，只要扬起风帆就能借助自然风抵达大洋尽头。 当然，这种构想并非是白日做梦。从科学角度来看，虽然太阳光的光子没有静态质量，但它们确实具有重量，并且它们在反射面反弹时可以转移。八字算命术，雅称八字命理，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 擅长八字算命，居家风水布局，灵符法师，道长微信2088-2988。移动量，如果我们能够在太阳光的辐射范围内，让航天器撑起足够大的反射面，确实能获得一定的助推力。虽然这个作用力非常微小，但它的速度会随着时间而渐渐增加。 并最终超过化学燃料所能达到的动力极限，让航天器能以更快的速度抵达目标。太阳光提供的辐射压是几乎无限而且免费的，这意味着航天器将不再担心燃料耗尽的问题，更适合超长时间的太空探索。人类第一次将太阳帆付诸于实践是在2010年5月，当时。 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发射了一颗名为"伊塔罗"宇宙探测器，首次利用太阳帆技术成功到达行星外围区域。这个第一次本该是行星协会的，前身协会是卡尔萨根、布鲁斯莫里和路易斯·弗里德曼于1980年创立的一个非政府的非营利性组织。该协会致力于探索太阳系，寻找近地天体，寻找外星生物。 他们正找到一种低成本的太空探索方案，太阳帆则被认为是一种可行的方案。2005年，行星协会就曾试图将名为 Cosmos 1的太阳帆卫星送上太空，这比日本的太阳帆探测器还要耽误5年左右。不过，因俄罗斯和潜艇发射的运载火箭故障，未能成功进入地球轨道。2009年，该协会开始研究基于绿松星的太阳帆。 2015年5月20日，光帆1号成功发射升空。它于2015年6月7日布水了太阳帆，并于2015年6月14日按计划重新进入大气层。虽然整个任务过程意外不断，但总算是基本完成了预期目标，为后来的光帆2号积累了宝贵经验和实验数据。到2019年，飞机设计师造的光帆2号卫星已经准备就绪。由于低成本的技术小型化。 光帆2号的重量比伊塔罗小6倍，但帆的尺寸却大6倍。光帆2号将证明绿松星可以携带足够的太阳帆进行轨道机动，并且仍然有科学仪器的空间。整个光帆项目从2009年到2019年，共耗资700万美元。作为非营利性机构，这些资金全部来源于众筹，由大约4万名个人捐助者支付。发射成本方面。 得到了NASA的纳米卫星教育计划和美国空间研究实验室的大型纳米卫星计划的支持。2019年6月25日，在 SpaceX 重型猎鹰火箭为美国国防部的太空实验计划一次性发射24颗卫星的时候，仅有5公斤重的光帆2号被装在立方星 Pro X 1里，作为辅助有效载荷搭了个顺风车。发射后7天。 Pro X 1将光帆2号释放到距离地面720公里高的低地球轨道上。之后，光帆2号打开了展开式太阳能电池阵列，开始运作。7月7日，地面收到了光帆2号拍摄的第一张照片。到7月23日，4根4米长的骨合金吊杆终于伸展完毕。32平方米的巨齿薄膜太阳帆完成部署，薄膜的厚度仅有4.5微米，比人头发的宽度还小。目前，光帆2号正在围绕地球旋转。
并在拥有足够的重量情况下不断延伸其轨道的原地点，这也是为了验证太阳帆方案利用在微型卫星上的可能性，其中就涉及到每次卫星转向时帆布的角度调整等。由于光帆二号的姿态控制系统并不能精确地维持原型轨道，因此随着它的轨道的一侧上升，另一侧将会下降，最终将会因为大气阻力大于太阳帆的推力而重新进入大气层元首。在此之前，它会在地球轨道上停留约一年的时间。在这一年里，位于地球北纬42度到南纬42度之间的人们，可以通过一些卫星自动网站查询到它的过程时间来观测光帆二号。因为光帆二号具有24度的轨道倾角，基于太阳帆的角度，它的亮度将在时间的5到10之间变化。最亮的时候，你甚至可以用肉眼直接看到光帆二号划过夜空。太阳帆作为目前唯一已知并可能实现的进行恒星系旅行的方法，这次光帆二号任务将对未来使用太阳帆技术的任务提供宝贵的经验。比如在 NASA 的计划中，太空发射系统的首次任务将是一次无人驾驶的绕月飞行任务，它将在月球轨道上发射一颗名为 NEA Scout 的立方星。 NEA Scout 将展开86平方米的太阳帆，然后花2年的时间前往近地小行星1991卫星，近距离研究这颗小行星，了解它是否会对地球构成威胁，或者是否含有采集价值的矿产资源。预定2026年发射的日本 Okinos 任务也将使用太阳帆技术去研究特洛伊小行星。特洛伊小行星们位于木日拉格朗日 L4 和 L5 点，和木星共小环绕太阳的轨道，它们是木星形成期间的残余物质，研究它们有助于了解太阳系是如何形成的。 Okinos 将采用太阳帆和离子发动机混合动力，预计将用12年抵达目的地。基于隼鸟二号探索小行星龙宫获得的经验， Okinos 也许会设计着陆器及采样返回设备，有可能在2050年将特洛伊小行星样本送回地球。总之，太阳帆作为目前唯一已知并可能实现的进行恒星际旅行的方法，各国的太空机构都在尝试研究这项技术，以寻找替代化学燃料推进或者说替代工具推进的太空旅行方式。可以预见的未来，你会看见越来越多的太阳帆的测试和应用。感谢您的观看，更多精彩内容请持续关注我。